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电小五。又收到粉丝的一个60伏的内备电源，说是自己维修过啊，然后呢还是烧管子，这下我们就不能直接上电了，拆开看一下什么情况。螺丝全部打掉。好的，拆开底壳，这个里边还放了一堆螺丝和垫片。看这个板子前级炸的是比较严重啊，看两端都是有烧毁的痕迹。好了，拆下板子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管子呢，基本都是换过的。像烧成这个样子的底板呢，特别要注意下边的铜箔要和上边的一定要连通啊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比如这一组，这两颗管子呢，它是并联的。我们测一下它两个管子的3级啊，这个是正常的。再测原级，没问题。先测呢，这组也是正常的。我们再来看这一组。子午胸大不正常，测它们的原级正常。像这种呢，有可能是瞳孔开路，也有可能是电阻再次烧毁造成的，我们要进行修复。转过板子测量这一边也有这个问题，注意测量每一组并联值3级，要是这个值就正常了。前级呢可以看出有明显的故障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后级的管子，注意测量。发现没有损坏。好了，最后呢发现是铜箔问题，我们把它处理好之后呢再来测量，发现导通值已经 OK。接下来我们装回缺失的长相应管，这儿用的是 LF640啊。好了，焊好之后呢，我们对这个全部的管角进行一个深度的清洁，防止漏电，正反面都要清洁啊。好了，完成之后我们直接接入电源上电，大家手机拿稳了啊，看它炸不炸。直接上，好，电流能归零，没问题，没炸。直接开机，好，绿灯点亮，风扇运转，电流也不大。实测一下输出交流，咦，只有40伏，不正常。测量一下直流高压，260伏正常，稳定。好，直接先关机。我们用直流档测一下输出，发现输出端居然有一个直流电压值不正常，应该是有管子挂的，没有测出来。接下来先放电啊。着重检查一下后级的管子，再次详细检查呢，发现这两路低端管结实导通值不一致，这个0.5伏。好，这边我们应该翻过来测，是反面的，1.1伏不正常，正常应该两个导通值一致啊。高端的我们看一下，无穷大，这边也是无穷大，没问题。OK， 把导通值低的这边管子拆下来，再次再入测量，仍然比较低。来开个测一下管子，没问题，证明管子是好的啊。好了，既然不是管子的问题，我们顺着线路找回来，一定是驱动电路有问题。经逐一测量，驱动电路上的2级管都没有问题，最终呢发现是 IC1 有故障啊。IC1 采用的是 TL494， 我们看到90角连在一起接地，那就是8角和11角输出了。测量11角对地值 0.7。再测量8角对地值已经短路，这两个输出角正常应该是平衡的。接下来我们拆掉 IC， 更换一个新的试试。好了，取掉怀疑损坏的芯片，装上一颗全新的。好，装之前呢，我们最好再测一下8角对地的值啊，正常了。如果还短路呢，我们找一下底板的原因啊。装回 IC， 接下来再装回没有损坏的管子。好了，装好之后，我们再次来测量两个低端管的导通值 1.4 这边。再看另外一边平衡，再次接入电源，直接开机，绿灯点亮，实测输出电压。好了，现在218稳定正常，电流没问题啊。接下来我们接入探头，开机看一下波形。好的，波形慢慢展宽，一切正常啊。最后我们能带上一个白炽灯负载，直接上电，没有问题啊，灯泡雪亮。好了，这样一来，我们这台内备气钻是完美修复了。总结来说，这块板子前级的故障呢，我们要注意细节啊，然后这个后级故障呢，我们注意方法，就能把它完美修复了。感谢大家收看。